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催化的秘密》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结婚3年后，孟子涛突然向孙欣怡提出离婚。孙欣怡永远忘不了那一天。当时她正陪着3岁的女儿小婉看画册，小婉刚上幼儿园还不到一个月，孟子涛在旁边走来走去，孙欣怡并没有在意。以后她才明白，他彼时正像一个急于排泄却找不到厕所的人。然后孟子涛走到他身旁，结结巴巴地说要和他离婚。他愣了好久，怀疑是耳朵出了问题，愣愣望着面前这个男人。他是他的初恋，在大学恋爱4年的丈夫。你说什么？他颤声问。孟子涛不敢正视他，却再一次坚决地说出了那些伤人的话。我不想骗你，我已经不爱你了，我们还是离婚吧。孙欣怡的脊背发凉，连牙缝都渗出了丝丝的寒气。你在外面有人了？孟子涛脸色有点讪讪的，避而不答，却把话题转移到女儿的身上。女儿的抚养权由你来决定，如果女儿跟你，我会多给抚养费，你好好考虑一下。然后孟子涛离开了，不再回家。他不愁没有地方住，因为他家经营着一家宾馆。这一切让孙欣怡猝不及防。开始分居的日子，他整夜整夜的失眠，枕头上一堆黑色的头发和鼻涕眼泪。他的心被撕裂成碎片，疼痛的几乎窒息。孟子涛竟然说不爱他了。结婚仅仅3年多，他说他爱上了别人。可笑的是，这3年多，他一门心思哺育女儿，累到傻，傻到呆，却没有一点察觉。他崩溃了，六神无主，像一个受丈夫虐待的小媳妇儿一样，哭着给自己的爸妈打电话。爸妈马上赶过来，大骂孟子涛：“欣怡，要不咱就和那个混蛋离婚吧？至于小婉，你就狠狠心留给孟家。”你还年轻，一切还来得及，你可以再找个好对象。妈妈抹着眼泪说。孙欣怡突然大声哭起来，哭得喘不过气儿，因为她心底不想离婚，不仅仅是因为舍不得女儿，她还舍不得孟子涛，她依然爱他，他是她的初恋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天老地荒，沧海桑田。她像个异教徒，一直迷信那样的爱情。好在公公婆婆给她撑腰，坚决不同意儿子离婚。欣怡，你放心，这个家还是我说了算，你永远是我孟家的儿媳妇儿。她如果敢离婚，我就断了她的财路。公公孟仲掷地有声。孟仲是家里的董事长，掌握着经济大权。最近2年，孟仲的高血压越来越厉害，才把殡仪馆交给孟子涛打理。婆婆高明玉轻轻地拍打着孙欣怡的脊背，低声安慰：“没事儿，有你爸爸呢，你爸爸会给你做主。”公公婆婆对孟子涛软硬兼施。2个月后，孟子涛乖乖地搬回家住，虽然他的心还在外面，但人到底是回家了。公公婆婆来得更勤了，婆婆一来就把孙欣怡叫到里屋，谆谆教导，语重心长，教她怎样才能挽回男人的心。欣怡，你要赶紧给我们家再生个儿子。只要你生下了男孩，在这个家就有底气了。子涛看在一双儿女的面子上，也不会和你离婚的。他爸爸也绝不允许子涛离婚，你的日子就安稳了。再生一个，那我什么时候才能出去工作？高明玉却笑了：找什么工作？咱家不缺你那点工资，你只要留住你丈夫的心，你这一辈子什么都有了。你看我没上过一天班，我还不是过得好好的？那些在外打拼的女人，几个能比上我过得好？高明玉一脸骄傲，继续教导她：“欣怡啊，我们做女人的要懂得如何留住男人的心。男人年轻时就像个小孩子，在外面闯祸惹是生非是难免的。特别是优秀的男人，外面的女人主动投怀送抱，各种引诱，他能抵挡得住吗？聪明的女人就要学会以柔克刚，要包容自己的男人，多理解他。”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，
至于外面的那些花花草草，不必太较真儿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算了。你越不计较啊，男人心里就越愧疚，他不好意思离婚的。其实子韬的爸爸年轻时啊也不守信，最后还不是被我收拾得服服帖帖。然后高明玉讲笑话一般，讲了梦中当年的一件事儿。一次，梦中在外面欠下风流债，一个女人来家里闹，让梦中负责。梦中自然是吓得躲了出去，不敢露面。高明玉把女人留在家里住了好几天，好吃好喝伺候着。女人被他感动了，自己离开了。梦中回来后，对高梦玉感激涕零，从此在外面老实多了。随心雨默默地听着高明玉的驭夫之术，心里一变，黯然凄凉。妈，你真的不生气？生什么气啊？咱家是男人，又不是吃亏。高明玉轻轻笑起来，一个女人要守住自己的家，要留住一个有本事的男人，就得宰相肚子里能撑船，难得糊涂。孙心怡不知自己是否能真的难得糊涂，但她却真心想挽回孟子韬。婆婆说的对，也许只要她再生一个儿子，孟子韬就会绝了离婚的念头。何况还有公公婆婆支持自己，她愿意试一试，因为她心底留恋孟子韬，留恋这个家。不久，她又怀孕了。B 超检查是个男孩，一家人很高兴。孙心怡对孟子韬更温柔体贴了，她挺着孕肚，对孟子韬温柔的笑，不辞辛苦的伺候他，给他做早餐、熨烫衣服、擦皮鞋，每天把他打扮得体体面面出门，也不再追究他外面的是是非非。甚至有时夜里，孟子韬偷偷地溜出卧室和那个女人通电话，孙心怡也佯装睡得很沉很沉。那个女人有时故意半夜三更打电话过来，孙心怡听见孟子韬叫她小小。有一天，高明玉又来了，孙心怡忍不住委屈地向婆婆说起那个叫小小的女人。高明玉轻轻拍拍孙心怡的肚子，安慰她：“别管她，等孩子出生了，儿女双全，她的心自然就回来了。男人最在意的永远都是自己的孩子。”儿子小杰出生了，孟家大宴宾客，给小杰过满月。梦中和高明玉高举酒杯，满脸红光。孙心怡抱着儿子，孟子韬牵着女儿，一家人站在舞台中央，向来宾感谢致意。孙心怡偷偷瞅了一眼孟子韬，心想：儿子生了，他总该收心了吧？他笃定心思，只要他真心回头，以后和那个女人断了，他会原谅她，一如既往的爱她。但是很快他就明白，这只是他的一厢情愿。直到儿子小杰摇摇摆摆学会走路时，孙欣怡发现孟子韬依然偷偷摸摸和那个小小联系，或者和很多小小联系，他也有了更多的借口，夜不归宿。孙欣怡感觉自己快抑郁了，她给他生了2个孩子，儿女双全，却还是拽不回他的心。孙欣怡时常瞅着儿子小杰失神发呆，他的心里嘲笑着自己，看不起自己，婚姻岌岌可危。便生孩子，拴住男人的心，这种女人活得多么卑微、可怜、可悲。过去，孙心怡对那样的女人是何等的鄙视不屑呀！时光流转，她却成了那样一个女人。孙心怡，你当初的骄傲呢？你不过是活成了你最讨厌的模样，你的人生就是一个笑话。她不敢向自己的爸妈诉苦，只好向婆婆高明玉诉委屈。高明玉总是劝她很长时间。话语里夹着疼爱的责备，心怡，你干嘛和自己过不去呢？你又不缺钱花，你有一对可爱的儿女，你过好自己的日子就行了。子韬在外面玩够了，自然就回家了。不管怎样，你是他法律上的老婆，他挣的每分钱都有你的一半，这一点你要向我学。当年我可比你想得开，比你快乐得多了。渐渐的，孙心怡学聪明了，变成聋子哑巴。他不再关注孟子韬的一切，即使听闻他花花草草的一些事，他也告诫自己要心如止水，不要被点破。公公婆婆对他确实不错，每个月啊都按时给他足够的零花钱，还时常过来看孙子孙女儿。他真的不缺钱，又何必操心那个老公的事儿呢？每天孙英姨把女儿送到幼儿园，再把儿子送到早教中心，便去辅导班学习。他住的是高档小区，小区内就有不错的幼儿园和早教中心，这让他很省心。他刚给自己报了一个辅导班，他打算考个事业编。当初他是学霸，这么多年他一直没摸书，他觉得自己快废了。
当然，她做这一切呢，都是瞒着公公婆婆的。黄昏，孙宣仪家的门铃呢，突然响了。她打开门，一个时尚靓丽的女子站在她面前。孙宣仪问她找谁，那个女子不说话，只是意味深长地看着她，眼睛里满是挑衅的敌意。我叫段小小，你知道我是谁？孙欣怡的心一沉，脸色变了。她想关门，段小小却用手抵住门，说有话对她讲。段小小进了屋，瞅着地毯上玩积木的小婉和小杰，坏笑地问：“都是你生的，挺可爱的。”孙欣怡赶紧把段小小带到偏厅。两个孩子虽然还小，她也不想让他们听见什么不得体的话。你找我干什么？说吧。段小小望着他，嘴角一缕玩味的笑，我觉得你挺可悲的，用生孩子留住男人。孟子韬不爱你了，你还赖着他干嘛？你可是受过高等教育的现代女性，那孟子韬爱你吗？孙欣怡悠悠地问。据我所知，他在外面不止你一个女人。胡说，他外面只有我一个女人。段小小有点发怒了，忽然从包里拿出一张纸，在孙欣怡面前一闪。谁还不会生孩子？我也怀孕了，这是我和子韬爱的结晶。孙欣怡努力克制着自己，没有让自己失态。她咬着嘴唇，不让自己的声音发抖，不温不火地说：“那就恭喜你了，是第一胎吗？是不是流产好几次了？”孙欣怡曾悄悄地找人调查段小小，知道她谈了好几任男朋友，并且大多是已婚男人，便故意讽刺她。段小小被戳中心底的隐痛，瞬时脸色变了。她确实曾流产几次，并且是不同的男人。这次不小心怀孕了，她便想好好利用一下。她这次送上门呢，本来是要激怒孙欣怡，把事情搞大，让孙欣怡主动提出离婚。可孙欣怡的反应让她大失所望。段小小鼻子哼了一声，坐下来，口吻无不讽刺：“你老公和别的女人有了孩子，你竟然能这么平静？”你真的很不一般，我今天呢送上门，就是要你撕我，还等什么？快点报仇吧！孙欣怡瞅瞅他虚张声势的模样，轻轻笑出声。她走到梳妆台前，拿出一个锦盒，在段小小的面前打开，一团斑斓的光芒迸射出来。里芙尼钻戒将近3克拉，价值38万。当年呢，我告诉孟子韬怀孕了，他便让家里买了这枚戒指。向我求婚，孙欣怡拿出钻戒戴在手上，轻轻转动，钻石的光芒便随之流转。她看向段小小：“你说子韬很爱你，你怀孕了，他一定也给你买了钻戒了吧？想必比我这个好很多吧？你有钻戒又怎样？他还不是一样背叛你？”段小小站了一会儿，悻悻地离开了。孙欣怡到底没有忍住自己的委屈，拿过手机给婆婆高明玉打电话，她叫了一声妈，就哭起来。高明玉听他呜呜咽咽的讲完，安慰他好一会儿。心怡，你放心，那个女人的孩子啊，我们孟家是不认的，我们不会允许她进门。你是孟家明媒正娶的儿媳妇儿，她算什么？一个小三儿？你不要和那种女人生气，不值得。晚上，孟子韬回来了，两个孩子已经睡了，孙心怡正坐在沙发上发呆。孟子韬瞅瞅她，咳嗽几声。心怡，你放心，我答应过我爸妈，我不会离婚的。孙心怡望他一眼，嘴角扬了扬，笑了一个比哭还难看的表情，然后一声未吭，站起来走进了卧室，把孟子韬关在门外。几天以后，孙心怡带着一双儿女去看爷爷奶奶，进门呆住了。段小小竟然坐在那里，高明玉满脸含笑，在一旁同他说着什么。孙心怡的热血猛然窜到了头上，她抱起小杰。牵着小婉扭头就走，身后传来高明玉的喊声，她并没有回头。回到家，高明玉的电话呢就打了过来。孙欣怡接起电话，这次她没有喊妈，只是静静听着。欣怡，你别生气，你听妈说，妈永远是支持你的。我和你爸的意思是让那个女人先把孩子生下来，她想当我们家儿媳妇是没门的，我和你爸绝不会答应的，你只管放心好了。孙欣怡没有继续再听下去。挂了电话，晚上孙欣怡哄睡了两个孩子，她又把那枚 Tiffany 钻戒拿出来，细细打量。Tiffany 闪烁迷人的光泽，映照着她虚空的双眼。就是这枚价值不菲的婚戒，把仅仅22的她套进了婚姻。
他不仅被套走了青春，还被套走了思想和尊严。今天他才敢正视自己的内心。当年被这枚钻戒打动，究竟几分是因为爱情，几分是因为虚荣？当年在大学里，孙欣怡、蕙质兰心是众多男生心仪的女孩，可她挑挑拣拣，眼光掠过那么多人，最终落在了帅气体面的孟子涛身上。她符合孙欣怡少女时代的爱情梦里。于是她很认真地和他谈起了恋爱。大学毕业前，孙欣怡意外怀孕，她很慌张，吓哭了。她还没有心理准备要做一个母亲，孟子涛却很兴奋，要马上娶她。我不需要你赚钱养家，一切由我，你只要照顾好我们的宝宝就可以了。孟子涛把她搂在怀里，吻着她的眼泪，她只好奉子成婚，答应嫁给他。他给她购买了名贵的蒂芙尼钻戒，风风光光地把她迎进门。很多女孩子羡慕她嫁得好，觉得她是人生赢家，那时她觉得自己是幸运而幸福的。第二天，孙欣怡拿着那枚蒂芙尼钻戒找到了一家首饰专柜，换了一笔钱。爱情没有了，婚姻也要没有了，她再也不想看见这枚钻戒。段小小非常恼火，那天她去找孙欣怡碰了软钉子，只好又去找高明玉，哭着说怀了孟子涛的孩子。高明玉劝她生下孩子，许诺孟家可以抚养这个孩子，还会给她一些钱，但孟子涛离婚是不可能的，让她断了这个念头。段小小心灰意冷，于是便和孟子涛哭闹要一枚钻戒，并且是蒂芙尼的钻戒。孟子涛搪塞他，说暂时没有那么多钱，等有了钱再给他买。这让段小小彻底寒了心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不能给我婚姻，连一枚钻戒也舍不得给我吗？我好歹跟你了2年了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你根本就不爱我，你爱的还是你老婆。一气之下，段小小玩起了失踪，把孟子涛设了黑名单，自己跑到海南去旅游。在海滨浴场，段小小穿着比基尼，懒懒地躺在树荫下的长椅上假寐。虽然怀孕2个月，但丝毫不影响她性感火辣的身材，招惹男人的目光。很快呢，就有男人主动来搭讪，看上去还是很不错的男人。段小小感情空窗，寂寞孤独，正需要男人的情感慰藉，便飞蛾扑火般地接住了男人的热情。两人聊了一会儿，男人从包里拿出一张名片递给他，段小小一看，心里一颤。王仲凯，鲲鹏地产公司市场部执行总监，他知道这个地产公司，在很多城市都开发了楼盘，两人聊得很投机。回酒店时才发现，两人竟然住在同一个酒店。王仲凯邀请他共进晚餐，段小小矜持了一下，便答应了。对面坐着这样一个优质男人，段小小早孕的反应也跑得无影无踪了。吃饭时，王仲凯起身去接了一个电话，一会儿他回来了，哭笑着说，是我妈，我走到哪里，只有我妈惦记我。怎么，孙夫人不惦记你吗？段小小开玩笑，王仲凯脸色忽然暗淡了，他离开我快10年了，对不起。段小小赶紧道歉，心底呢，却忽然有点小喜悦。王仲凯很温柔地看他，你知道我为何主动同你说话吗？因为你长得有几分像他。我在沙滩触见到你时，心里砰砰直跳，以为他又回来了，可能这就是缘分吧。然后王仲凯呢，让他看手机里的照片，那是一个很雅致的女子，淡淡的微笑很迷人，她可真漂亮，我可比不上她。段小小不禁感叹，你笑起来很像她，真的很像她。王仲凯眯着眼睛瞅她，段小小被他盯得脸颊发烫，不好意思地低下头。王仲凯又说起亡妻的一些事儿，眼睛闪着点点泪光。段小小被面前的男人感动了，几次抽出纸巾递给他，让他擦擦眼睛。晚餐后，王仲凯邀请他到酒店顶层的金店去闲逛，买了一串黄金手链送给他。这么贵的东西我怎么能收呢？段小小嘴上推辞，心里却很高兴。遇到你之前啊，我从来没有想过再婚，但今天起呢，我要追求你，希望你给我一个机会。王仲凯说的情真意切，眼睛里一脉含情。这一夜呢，段小小失眠了，她抚摸着自己的小腹，辗转反侧。王仲凯是一个帅气多金的优质男人，比孟子涛不知强多少，更重要的是，人家还是黄金单身汉，对他一见钟情。这是上天看他走投无路，
才把王仲凯送到他面前吗？他是不是应该抓住这个难得的机会呢？毕竟他也不小了，不年轻了，该收手了。至于他对孟子涛，与其说是感情，不如说是不甘。他不愿意服输，因为他从来没有输过。段小小的嗜好，就是当第三者。迄今为止，他已经成功勾引了三个已婚男士，毁掉了两个家庭。段小小是一个孤儿，他的童年幸福在4岁时戛然而止，父亲抛弃他和母亲，和第三者出国，给曾经圆满的家。突然，像一面镜子被摔得稀碎。母亲从此郁郁寡欢，精神恍惚。在他14岁时患病离世，他成了孤儿。但他很倔强，不肯到姨妈家寄居，而是一个人守着空落落的房子长大。他嫉妒别人有一个完整幸福的家。伴随他长大的，除了孤寂自卑，还有悄悄生长的意难平的一些恨意。大学里，他谈了一次无疾而终的恋爱，那是他的初恋。他很爱那个男孩，但男孩的父母知道他是孤儿后，坚决不同意他们继续交往。这才明白，原来一个人的身世是如此的至关重要。从此，小小关闭心门，不再涉足感情。大学毕业后，他找了一份工作，一个人的生活无聊而寂寞。他瞅着身边那些有家的、满脸幸福的男人、女人，意难平越来越重。于是，他就拿自己当筹码，玩起了游戏。他开始化妆打扮，他本来就有一副好坯子，略微一收拾，便可以足够吸引男人的眼球。他为自己杜撰了华丽的身世，开诱惑看中的男人，使男人很快陷进他的温柔乡。当男人为他和老婆离婚，他觉得特别刺激，心底充满快感。但他也搭上了身家性命，他流了几次产，身心俱损。流产后被掏空的不仅是他的子宫，还有他荒凉的心。他孤零零地躺在床上，恍惚中犹如躺在一片花漠中。天是晦暗无边的，特意从四面袭过来。那时他想，这样的游戏该结束了。他与孟子涛纠缠了2年的时间，半真半假的感情游戏中，他不觉也付出了很多感情。他进退维谷，欲罢不能。他曾想过，如果孟子涛真的能为他离婚，他就真的嫁给他算了。但是当他见到孙欣怡以后，在这个风平浪静的女人面前，他心底生出了深深的自卑和歉疚。他感觉有点耗不下去了，他后悔了，他想就此收手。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，但心底的那种不甘又一次次的阻止他回头。他既是和孟子涛玩失踪，逼迫孟子涛就范，也是借机调整一下身心，考虑一下他以后的路。没想到王仲凯出现了。接下来的一周，王仲凯对段小小开始了热烈的追求。除了大学里的那场恋爱，这是一次真正的恋爱。他的心是自由轻松的，他像一个长途跋涉的人，找到了歇脚的驿站，感到了久违的幸福。那天，王仲凯邀请段小小到他的房间，进门他就呆住了，是早已准备好的烛光晚餐。两个人喝红酒吃晚餐，浓情蜜意在王仲凯的眼眸里跳转。他开始问段小小家里的事儿，说想去他家拜访二老。段小小心里一颤，低头不语，良久才低声说："我妈妈已经去世十几年了，至于我的爸爸，我早已忘记他长什么样子。"然后他慢慢讲述他的身世，讲述他的第一次恋爱。不知不觉，他已经满脸是泪。但是他隐蔽了当第三者的事情。王仲凯给他擦眼泪，忽然起身拿出一个锦盒，里面一枚钻戒熠熠闪光。他单腿跪在段小小面前："小小，从今后我就是你的家人，我会好好照顾你。答应我，嫁给我吧。你不在乎我的身世？"你父母会反对的。王仲凯微微笑了，我都快40岁的人了，我的婚姻不需要父母同意。再说，我的父母一向尊重我的选择。然后，王仲凯拿出戒指，给他戴在了无名指上。你喜欢这枚 Tiffany 钻戒吗？我特意让我国外的朋友寄过来的。
Tiffany 钻戒。段小小的心里一紧，她的手上终于也有了一枚 Tiffany 钻戒。她轻轻地转动手指，钻戒的光华照进她的心底。那一晚，王仲凯要她留宿，但段小小婉言拒绝了。她说她是一个传统的人，要等到结婚那一天。其实她是害怕王仲凯发现她腹中的秘密，她想回去做掉那团肉后，以全新的身体迎接他。度假结束，王仲凯和段小小暂时分别。他们约定，段小小回去办理工作辞职，然后去王仲凯的城市生活。段小小躺在出租屋内，昏昏沉沉地睡着。他已经睡了一天一夜，期间醒过来几次，想喝口热水，但是腹中疼痛，身子软得没有一点力气，实在爬不起来，只好又昏睡过去。他回来几天后就到医院做了流产，虽然是无痛流产，但麻药过后他还是锥心的疼痛。医生问他做了几次流产，说他的子宫内膜已经很薄了。他支支吾吾说以前做过一次。医生叹口气儿，女人要爱惜自己的身体，流产对身体伤害很大，恐怕以后会影响怀孕的。那我以后会不会怀孕？段小小紧张地问，她马上要奔向新生活了。如果不能怀孕，她如何向王仲凯交代？医生安慰她要好好调养，坚决不能再流产了。天黑的时候，段小小感觉身上有了一些力气，她便起身到厨房给自己煮碗面条。门突然开了，孟子涛和高明玉提着一兜子营养品走进来。小小，这么长时间你去哪里了？可把子涛担心死了，高明玉满脸含笑。高明玉打量一下段小小的脸色，你是生病了？脸色怎么这样难看？段小小一脸冷淡，你们来干什么？我和你们已经没有关系了。然后他继续到厨房煮自己的面条，热油炝锅，倒上热水。高明玉在厨房外面陪着笑，怎么能没有关系呢？你怀了子涛的孩子。你放心，我们家是不会亏待你的。你先养好身体，一切我们慢慢商量。段小小嗤的一声冷笑，孩子没有了，我已经做掉了。你说什么？孩子真的没有了？孟子涛一步踏进厨房，段小小冷冷地瞅着他，指指自己平平的肚子，做掉了，没有了。孟子涛脸色变得铁青，扭着他的胳膊，你这个坏女人，你真是太狠了，竟然杀死我的孩子！段小小用力挣扎，但孟子涛并不放开她。两人在小小的厨房里拉扯，孟子涛身后就是一锅沸腾的热水。突然，孟子涛一声惨叫，他的身子碰翻了锅里的热水，热水倾洒在他的下半身。这天，孙欣怡带着两个孩子回到家，愣住了。家里异常热闹，孟子涛在客厅里看电视，婆婆和公公在厨房忙着，餐桌上摆满了菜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孙欣怡很奇怪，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。孟子涛有点尴尬，他的下半身被开水烫伤，住了一周的医院，至今走路都不方便，只好在家养伤。他当然没有告诉孙欣怡他被烫伤的真实原因。孙欣怡愣了半晌，才回过神来。结婚纪念日，他早就忘记了，原来他已经结婚5年了，今天也是团圆的日子。我们一家人好长时间没有在一起吃饭了。高明玉在厨房露出半边笑脸，一家人坐在桌子前，其乐融融。两个孩子欢声笑语。孟中作为一家之主先发言，他说：“孙欣怡是他家的好儿媳，给他家添丁，生了一双好儿女。这些年带孩子很辛苦，毫无怨言，他们一家人都很感谢他。”高明玉也在一旁附和，夸奖孙欣怡好脾气，识大体，是个难得的好媳妇儿。然后高明玉看向孟子涛：“子涛，你也说几句。”你能娶到心仪啊，是你一辈子的福气。孟子涛有些不好意思，谢谢你心仪，这些年你辛苦了，快把给心仪买的礼物给拿出来。高明玉一旁催促，孟子涛拿出了一串项链给心仪戴上。高明玉带头鼓起掌来，然后问小婉、小杰：“你妈妈是不是很漂亮？”小婉、小杰跟着鼓掌，奶声奶气儿说：“妈妈漂亮。”孙心仪只是淡淡的笑，没有多余的回应。晚饭后，孙欣怡将两个孩子早早哄睡了。她看看坐在沙发上看电视的公公婆婆，还有那个已经有些陌生的老公，她突然把几页纸放在茶几上。
爸妈，今天你们呢正好都在这里，我要告诉你们，我和孟子涛离婚了，这是我起草的离婚协议。”那一家人的笑脸顿时僵住了。高明玉忽然把孙欣怡拽到另一间屋内，拉着她坐下。他用手轻轻抚摸了几下孙欣怡的头发，满脸慈爱地望着她。欣怡，我知道你心里受委屈了。我有个好消息正想告诉你，子韬和那个女人彻底断了，那个女人的怀的孩子也没了，以后咱们家就太平了。孙欣怡一脸惊异，孩子真的没了？高明玉点头，那孩子没了，自然流产了。子韬也和那个女人断了，这下你该放心了。孙欣怡只是静静地听着，低着头不说话。心仪，现在的一切问题都解决了，子韬浪子回头金不换，你就原谅他吧。他向我们保证，以后不会再在外面胡闹。我知道你一向懂事儿，善解人意，就不要耍脾气，闹离婚了。妈，我不是闹脾气，我是真的要离婚。这个问题我已经考虑很久了。孙心仪正色道。高明玉轻轻叹气，依然柔声劝他：“心仪，你这是又何必呢？子韬那点事儿啊，说大。”就大，说小就小，你看妈还不是这样过来的？你爸年轻时候也犯了不少错，我根本没计较。你看现在他对我多好，我早就告诉过你，这男人呢就是长不大的孩子，我们女人呢就得多包容他，他迟早会明白你的心。小婉、小杰很快就长大了，这好端端的一家人何必非要拆散呢？听妈的话，咱不离婚，妈以后会更加疼你，妈。对不起，我不是你，我做不到你那样的大度。婚我是离定了。孙欣怡声音不大，口吻却是不容置疑的坚决。你真的要离婚？孙欣怡点点头。高明玉忽然脸上显出一线嘲讽。欣怡，你在我家吃喝不愁，从不缺零花钱。你如果离婚，你又不工作不挣钱，你以后靠什么生活？别说你养孩子，连你自己你都养不起。孙欣怡微微一笑。妈，我还没有告诉你，其实我前一阵子参加了市里的公务员考试，笔试、面试都通过了，我很快就要去市规划局上班了。段小小的身体调养的差不多了，她办理了辞职手续，然后隔三差五去美容院去美容。她想以崭新的模样出现在王俊凯面前，然后她发信息告诉他一切都办妥了，问他那边怎么样。大半天那边没有动静，段小小也没有在意，因为王俊凯说过他时常开会，白天回信息的时间很少，直到晚上那边才回了一个信息，说在国外学习，短时间内不会回国。段小小懵了，问他什么时候出的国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为何不告诉他？那边久久没有回音，然后发过来一个短信，王俊凯说他的母亲瞒着他去调查了段小小，他真的不介意他是孤儿。但他特别介意他所做的事情，他竟然那么喜欢做第三者，他真的不能接受，所以他们还是暂时分开吧。这一天黄昏，段小小一个人呆呆坐在湖边的长椅上，她的无名指上戴着一枚钻戒，她不时用手轻轻磨砂。这一段时间，她时常到这里发呆，公园的管理人员怀疑她会自杀，不时在她的身边观望，劝她有啥事儿啊，一定要想开。段小小。凄凉一笑，放心，我不会死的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忽然，段小小听到孩子的欢笑声，她瘪脸，愣住了。一个脸色清新的女人带着两个孩子站在面前，是你？真巧，没想到在这儿能遇见。孙欣怡笑盈盈地望着他，我已经和孟子韬离婚了，你们可以在一起了，怎么样？这一下你该满意了吧？段小小自嘲一笑。神色凄然，低声说：“我们已经结束了，你的孩子真的没了。当然，我做掉了，他本不该来到这个世上。”段小小一脸无所谓的冷漠。孙欣怡心里一颤，她忽然瞥见段小小无名指上的钻戒，惊讶地问了一句：“怎么，你订婚了？”段小小抬起手指伸到孙欣怡面前，有点自豪地说：“是的，我订婚了，我男朋友给我买的蒂芙尼钻戒，蒂芙尼钻戒。”孙欣怡凑近看了看，忽然微微皱起眉峰。这钻戒怎么了？好像是赝品，你最好去专柜鉴定一下。赝品？不可能！段小小惊叫起来。
孙欣怡没有再理会，带着孩子们离开了。走了几步，她又回头，看见孙小小依然翻来覆去看着手上的钻戒，她在心里轻轻笑出了声。其实，不仅段小小那枚蒂芙尼钻戒是赝品，连王仲凯那个人都是赝品。王仲凯不过是他用钱雇来的一个演员，在段小小面前演了一场精彩的戏。一个玩弄生活的人，必将受到生活的报复。妈妈，妈妈，快来呀！小婉、小杰在前面欢快地跳跃，喊着“妈妈”。孙欣怡答应着，快步追了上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呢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地满足您的需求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最后呢，想跟大家说，现在翠花已经正式开通了 Facebook，点击说明里的链接关注就可以私信给我喽。翠花呢，非常期待与大家的互动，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